宇宙哥，没事的，房子的首付我们再攒攒。十九妹，我们分手吧。啊！五年前刚来这座城市的时候，为了省中介费，你跟着我走街串巷的租房子，跟我在一起，你从来没受过一句苦。我每天都在想，我一定要给你一个家。可这么久了，我依旧是个连48平米的房子首付都付不起的人，我给不了你幸福，分手吧。宇宙哥，哎，宇宙哥，听说十九妹要结婚了，对方是个本地人，有房有车。我媳妇终于熬出来了。